萝卜加益宝，寒咳、热咳都不怕。一到冬天呀，咳嗽老不好，但又分不清是寒咳还是热咳。今天静静就教你用白萝卜加益宝来煮水喝，既能止咳又能化痰，寒咳、热咳都能对付。关键成本还不到几块钱。第一，如果你咳嗽、咳白痰，同时还伴有鼻塞、流鼻涕，多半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寒咳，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切片一起煮水喝，有驱风散寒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第二个，如果经常咳嗽、咳痰，咳的痰还又黄又黏，多半是风热犯肺或者风寒化热引起的热咳，可以用白萝卜加川贝一起煮水喝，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第三，如果喉咙老是干痒、干咳少痰，甚至没有痰，多半属于燥咳，可以用一小段白萝卜切片煮水，然后加一勺蜂蜜，能润燥止咳，适合肺虚燥咳、咽干少痰的人。最近咳的，你学会了吗？